大家好，今天呢，我们一起来关注一下 YJ2075 啊，它又留下了三条重要的讯息。那么这三条重要的讯息呢，似乎看起来它有什么想说的消息，但是呢，最后又欲言又止，是不是这种可能呢？那么它到底想传达什么样的信息呢？我们一起来深入的分析一下。这一次呢是 YJ2075 在2020年的第三次、第四次出现了啊，这个频率真的是非常的频繁啊。我之前说这个 YJ2075 它出现的越频繁，很有可能意味着大事发生。那么这一次呢，它还真的直接就说了，这个会有一个重要的新闻出现啊，There will be important news soon。当然，这个重要的新闻到底是什么呢？很多人都在猜测的时候呢，他随后啊又发了两条。第一条呢，随后的第一条呢是一个油管视频啊，这个油管视频很短的一个视频，只有6秒钟。我们一起可以看一下他的这个视频呢，是在他叫 YJ 的这个油管频道上发布的，只有6秒。那么很多朋友可能比较感兴趣，哎，这个6秒。上面什么内容呢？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啊。上面其实就是一个非常高频的一个声音，呜，就是这种声音啊。大家有兴趣可以自己去看一看，没有什么特别的含义。但是我觉得它发出的这种高频的声音，会不会去想呼唤或者说是召唤同频率的这样的一些地球人来加入到它的这个群体里面，或者？有什么新的别有用意啊？这只能说是一个猜测。但是正在大家猜测的时候呢，结果他又发了一条，他说：“It's just a trial post, and it doesn't have a deep meaning。”他就说，他之前发的这是一个 test 啊，只是一个测试啊，没有什么非常深刻的含义在里面。那么。结合这个最后一条讯息啊，这个就有不同的这种理解。那么他到底是想表达什么样的意思啊？这里面我们一起来深入分析一下，也就是怎么去理解、综合理解 YJ2075 的这个三条讯息，他到底想给人类传达什么样的讯息？第一种情况呢，我觉得就是一种。最关键的就在于最后一条讯息的理解上，也就是他说的这个 test，他说的这种测试的这种讯息发布，到底是指什么？首先，我们是一种常规理解，我们如果默认它最后一条讯息指的就是前面两条讯息加起来，也就是说，他是想解释说，我这所有的讯息啊。都是这个 test 里面啊，一开始他说有一个重要讯息要发布，很快，或者说有一个重要的新闻很快要出来了，啊，这是一个测试的一部分。然后呢，第二个呢，他就发了他的油管上面的一个小视频，啊，就是一个高频的声音。然后他最后解释一下，啊，我这个都是属于测试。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相当于它这三条讯息都是测试的一部分啊，没有什么特别深的含义在里面。如果是这种理解的话，那它的这三个讯息呢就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啊。但是我觉得不应该是这样的一种情况，他不会去随便的去发推特，他每次发推特呢总会想给我们人类传达一些什么样的信息啊？其实每一次都在一个非常关键点里面。这是一种常规理解啊，但是我觉得这种可能性比较小。那么第二种理解呢，另一种解读，那么就是说，它的最后一条讯息，最后一条讯息所说的这个测试，只是提醒的就是第二条讯息，就是关于它在油管上发布的那个那个6秒钟的那个视频。也就是那个高频的声音，它是一个测试，他想说的就是这个。那么如果说他仅仅最后一条视频啊，最后一条讯息就是想说
它在油管发的那个高频的声音是一种测试的话，那么它第一条消息到底又是什么呢？因为它在第一条消息里面说的是有一个非常 important news soon 啊，也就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信息或者说重要的新闻要出来了，很有可能就意味着最近的短期的未来会有一个什么重要的事情要发生，否则的话不会有什么 important news 要出来，对吧？就是因为有什么突发事件或者是重大事件发生，然后才会有新闻出来，对吧？或者说大家有什么重大发现，那么短期未来会有什么样的重要事件发生呢？在这里啊，我们就要一起来留意一下，在我们全球范围里面哪几个方面最有可能出现这种重大事件发生。那么我们一起来详细的分析一下，我觉得这里面很有可能包括三个方面啊，或者说YJ 2075它想提醒我们的重要的新闻出现，很有可能就出现在这三个方面，一个就是台湾，一个就是朝鲜，一个就是中美。那怎么去理解呢？大家应该还记得我之前刚刚做的那个视频，对吧？在分析台湾问题的时候，很有可能它指的是关于台湾是否会加入世界贸易，世界卫生组织大会这样的一件事情，因为这个是5月18号马上就要举行了。那么在这个期间，会不会出现什么变数呢？如果说突然世界卫生组织宣布说台湾，作为观察员的身份参加了，那么这个在全球范围内应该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这个说明了全球的更多的这个国家认同台湾，对吧？这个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但是这个会不会发生呢？我们也不知道。好在这个应该是非常非常近的未来了。那么另外一个呢，就是关于朝鲜。关于朝鲜的问题，其实我之前也有好几个视频在分析啊。首先就是金三胖到底是死了还是活了，还是又死了啊？谁也不知道啊。我之前在视频里面说，金三胖现在变成了一个谢定谔猫啊。谁也不知道他的到底死了没有，你只有探测一下才知道，才能够确定他到底是死还是活了啊。那么，如果说最近的未来会出现爆出新的新闻，说金三胖啊，之前那个是一个出来的那个是个冒牌的，或者是个替身啊，其实他的真的早就死了啊，那么当然这是一个爆炸性的新闻了啊。当然了，也有可能说，哎，我真的是还是活了啊，又会出现什么新的新闻啊？谁也不知道。然后最近呢，这个朝鲜还搞出一些事儿啊，大家应该可能关注到新闻了，就是朝鲜的那个边防哨所好像向这个韩国那边开枪啊，好在没有引起什么大的这个误会，但是呢，朝鲜应该说是一个火药桶啊，这个随时会有各种爆炸性的新闻出现啊，这个对朝鲜来说也是非常关键的时刻了。然后最后一个呢，很有可能出现在中美之间。中美呢，最近也处于一个非常敏感的时期啊。川普啊，经常发推啊，那个蓬佩奥啊，还明确的说，这个他们找到了这个 virus 是中国实验室出来的证据，但是呢，也不知道到底他们是故意泄露的呢，还是无意中泄露的啊。总而言之呢，这些扑朔迷离的这个消息啊，谁也不知道真假，但是呢，如果说出现什么爆炸性的证据啊，包括什么石正丽叛逃出来，然后带了一些证据出来，等等等等，如果说有一些坐实性的这个信息出来，那么对中美之间的关系的影响是非常大的，而且对全球的影响也非常大啊！全球很多国家都想向中共讨赔偿的，对吧？如果说这个证据确凿了，那个中共那逃不了这个赔偿了，对吧？所以这个YJ 2075提到的重要的消息，很有可能就是从这三个方面出来。那么到底是哪一个呢？我们谁也不知道，只能拭目以待。那么最后一种解读啊，就是，有可能它的最后一条信息解释说是一个 test，很有可能只是掩盖
前面的那个讯息，也就是说，他本来是想报告一个重要的讯息出来，但是呢，由于受到某种阻力，结果呢，他最后就说：“哦，我这是一个测试啊，大家不要在意。”就是相当于说啊，打个马虎就走出来了。那么如果是这样的话呢，那对 YJ2075 来说，他现在处于一个什么状态，那就谁也不知道了。但愿他一切安好，啊，能够给我们带来更多未来的信息吧。